用这个 AI 神器，就普通人也能像董宇辉一样不用打工。第一个是 Triple AI， 只需要的文字描述就可以生成 3D 模型。当我输入一个美女，点击生成模型，那就能得到了一个精美的美女 3D 模型，无论是手办啊、玩具还是游戏角色都能直接搞定。第二个是 Demo AI， 你只需要上传视频，它就能自动的更换视频风格，那绝对的简单快捷，而且风格多种多样。第二个是 CSM AI， 只需要上传照片就可以生成这个 3D 模型，例如上传一张照片，马上就能生成一个玩具 3D 模型。这个神器不仅效果出色，还支持多种格式下载非常方便。3个神器就是已经打包好，然后找不到的朋友可以回复。